又到了姐妹俩下班的时间了，姐妹俩今天给宋3岁的面子足足的，因为此时瑞宝、辉宝以及爱宝都没有睡觉，而是都在园区玩耍，这样便让宋3岁收熊的工作轻松了许多。因为只要姐妹俩不睡觉，就有的是办法让其回家，例如用小零食引诱回家，亦或是让宋3岁的嗓子响彻园区，让瑞宝、辉宝感到丢人。而今天宋3岁则是站在通道门口，拍着巴掌吸引着姐妹俩。姐妹俩看到后就急着要下来，辉宝尝试直接从小亭子离宋3岁最近的地方过去，但辉宝明显是高估了自己的腿长。辉宝尝试了一下，发现自己这大长腿居然够不着地儿，然后立马爬上去重新换地方。而瑞宝这里直接从小亭子上滚了下来，瑞宝直接反超辉宝，乐颠颠的就跑了回去。辉宝眼看姐姐马上就要吃到小苹果了，自己这里也赶紧加速冲了回去。姐妹俩这下班的积极性直接给宋3岁看腻了。而这时爱宝正在饮水盆前喝水，爱宝渴了，爱宝向来就是这样从容，有自己的想法，而通道门口就这样一直为爱宝开着。眼看爱宝再不回去，瑞宝和辉宝都快重新跑出来了。宋3岁这时便扯着嗓门开始呼喊爱宝。爱宝听到宋3岁的催促，没有再继续停留，直接回了家。这次宝家的下班太快了，姨姨们的观看时间还没结束呢，只能宋3岁出门顶一会儿了。宋3岁出门后，开始给姨姨们表演着饲养员收竹子，晚上回去多给宋3岁加2块胡萝卜。瑞宝这睡觉的小姿势，简直就是缩小版的爱宝，都是一副淑女的模样。只怪乐宝的基因太强大，3个女儿2个性格像乐宝，一个比一个调皮，唯有瑞宝的性格遗传了爱宝。虽然爷爷曾说辉宝和瑞宝的性格经常互换，导致瑞宝也有时很调皮，但要知道爱宝小时候有时还会揍华阳呢。但母女俩最像的还是彼此的气质，瑞宝大部分时间都是一静体闲的状态，这与情绪稳定的爱宝极为相似。例如爱宝在日常生活中就是安静的吃饭、安静的散步以及安静的睡觉，虽然有时会被游客的大声喊叫所吓到，但是爱宝会很快对其做出判断，确认有没有危险。等爱宝确认没有危险后，便会继续做自己的事情。而福宝和辉宝都是性格大大咧咧的，阳光开朗，什么事情都不往心里放，有好玩的就一次玩个够，有好吃的就一直吃，一次吃个饱。爷爷来找自己时，自己就会很开心，爷爷走了，自己也能很快的自我调整好心态，困了时就找个地方呼呼大睡，从来不会内耗自己，整个就是一个怎么开心怎么来。而乐宝也一样，竹子必须先吃好吃的，不好吃的竹子宁愿丢了也不勉强自己。当奶爸来找自己时也会很开心，跟着奶爸跑跳转圈圈。而当乐宝发现每周的宝家日常里没有自己的影子时，乐宝也不会生气，反正自己的窝头和小苹果不会少，自己依旧是该吃吃该喝喝。当有玩具时，乐宝喜欢就玩，不喜欢乐宝连看都不看。比如乐宝的吊床，不管乐宝的吊床再怎么简陋，乐宝都喜欢，但对于爷爷的冰冻皮靴，乐宝就不喜欢。福宝和双胞胎对爷爷皮靴很喜欢，但是乐宝却一点都不感兴趣，看都不看。乐宝和辉宝一样，都是主打一个自己开心就好，而福宝也是任何不高兴和有小情绪时全都体现出来。例如不开心时就会对着南天宝或是自己的竹子发泄，当开心时就连掉落在床上的窝头残渣都会舔干净，当玩累了时就痛痛快快的睡觉，有时舒服到都会在睡梦中流哈喇子。直到看到瑞宝和辉宝在小泳池里玩水的样子，我才理解爷爷们为什么总说自己经常从瑞宝和辉宝身上看到福宝的影子，像是给福宝复制粘贴了2个出来。姐妹3个这玩水的样子，以及玩水后身上这脏兮兮的样子，一贯的挖眉风。除此之外，姐妹俩现在都开始向往室外园区的生活了，这和福宝小时候一模一样。如果将姐妹3个放在一起，姨姨们能分别出谁是谁来吗？而这周爷爷除了忙着整理陪福宝回国的事情以外，瑞宝辉宝这里爷爷也没有落下。爷爷对宝家的爱一直都是平等且均衡的，只不过等将爷爷陪福宝回国适应的那几天里，瑞宝和辉宝就只能交由宋爷爷和盛熙阿姨照顾了。而这周江爷爷还抽空记录了一下瑞宝和辉宝在房间里的调皮样子。江爷爷早上来看瑞宝辉宝，辉宝正忙着玩饮水盆里的水，像是已经吃饱饭了，而瑞宝这里正独自在爱宝怀里干饭。江爷爷看着瑞宝这背影表示，瑞宝有点像蜡笔小新。辉宝自己折腾了一会儿，走向了妈妈和姐姐。爷爷猜想是辉宝也饿了。瑞宝听到声音后回头望去，发现妹妹过来了。接下来瑞宝的动作细节建议纳入北影教材。瑞宝向外挪动了一下身子，表示妈妈这里已经没有空了，挤不下妹妹了。而小脑袋和小嘴巴则在不断摇晃，拼命地吮吸着，争取在妹妹来之前多吃2口。
辉宝表示姐姐不用担心，自己不是来和姐姐抢奶吃的。原来辉宝只是感觉无聊了，想和妈妈姐姐玩耍一会儿。辉宝扶着妈妈的身子爬到了妈妈的头上，辉宝这是在用一种很新颖的方式霸占着妈妈。辉宝3、2下爬到了爱宝的头顶，但现在辉宝已经40、50斤了。爱宝表示太沉了，一侧身子给辉宝扔了下去。爱宝让辉宝老实一点，看看姐姐多么听话。但辉宝相比于吃奶更想玩耍，而爱宝这时则默默地看向了远处，心中再次默念轻声的。辉宝被妈妈训斥了一顿后，转头来到爷爷身边，开始折腾爷爷。淘气的辉宝试图抢夺爷爷的新手机，给手机镜头都弄反转了，这将爷爷可不干，因为这个手机还要带着去中国，方便和中国的专家交流福宝的事情。将爷爷牢牢抓着手机，将爷爷对辉宝讲的道理，但是有点对辉弹琴的意思。爷爷说爷爷的，辉宝则自己干自己的。看着爱宝守在瑞宝身边睡觉的样子，这让爷爷和姨姨都想到了福宝的小时候。像爷爷和宋爷爷都表示，现在的瑞宝和辉宝行为方式总会映射出福宝小时候的样子。福宝小时候的滑梯比较高，爱宝每次趴在小滑梯上时，只能趴在滑梯的扶手上，而福宝则总是因为占据高地，偷袭妈妈。而现在爷爷们因为有了之前的经验，于是便把小滑梯做了改进，这样不仅空间变大了，而且爱宝还可以趴在平台上休息。有了福宝的一胎经验，不仅爱宝有了很多经验的累积，爷爷们在对照顾姐妹俩时也更专业了。不仅是育儿方式，很多园区的硬件设施也有了很多改变。福宝更像是先为瑞宝和辉宝提前探好了路。像爷爷常说，饲养员们最后悔的事就是和动物分别之后，后悔当初在一起的时候没有照顾好他们。而爷爷们现在对于福宝以及瑞宝、辉宝，就是尽自己最大的努力给其提供最舒适的环境，这才有了园区每一个细小且合理的改变。而福宝与瑞宝、辉宝还有个不同之处在于，他们出生时的环境不同。当时福宝出生时正是全球疫情时期，当时对于韩国经济前景不明，每个人的情绪都很低落，而且据韩国统计，当时感到抑郁的人们呈直线上升趋势，而且也没人知道爱宝和乐宝会不会因为舆论压力被再次提前送回国。而就在这时，爱宝给韩国生下了一只熊猫宝宝，也就是福宝。福宝出生后，让整个动物园都热闹起来，所有人都开心不已，而这份快乐渐渐传递到了韩国的每一个人身上。福宝古灵精怪的性格，再加上爱宝严格的家教，让游客们看了都欢喜连连。同时再配合上2个爷爷，看到爱宝做福宝时，时而对福宝的心疼，福宝瞬间走红网络，成为了韩国家喻户晓的大明星。直到现在，想必韩国家家户户都有听过福宝这个名字了。而瑞宝和辉宝的出生，正是疫情后经济渐渐恢复的状态，所有的条件和设施都得到了改善，而这些都是福宝为瑞宝和辉宝打下的基础。因为妈妈和爷爷有了照顾福宝的经验，所以现在照顾起瑞宝和辉宝来更专业更精细了。